一起，给他花的只能给他花到红包，祝你你家儿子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啊，平安幸福啊。接下来他给我拍回了一组视频，分享给大家，同时也见证我们家儿子今年满16岁了，周岁啊，现在已经是成年人了，长大了。希望我以后啊，在学习上有所进步，加油！没有。抚养我长大，是你为我尝尽了苦辣，是你为我苍老白了发。当我有困难的时候啊，你总是放心不下。当我一个人远走天涯，你总是在为我牵挂。妈妈妈，我慈祥的妈妈，妈妈，我亲爱的妈妈，世上最好是妈妈，没有谁能胜过她，在我心中你最伟大。你我什么都不怕，世上最好是妈妈，是你给我一个家，你的恩情比天还大，我该拿什么来报答。有困难的时候啊，你总是放心不下。当我一个人远走天涯，你总是在为我牵挂。妈妈，我慈祥的妈妈。我在楼下等他，还找不到位置了。真的，王东，坐坐坐，几岁啊？15岁啊。Hello。这个咱俩坐。嗯，今年成年了。成年了，成年了。二十吧。你们没有白酒，没有散的呀？哎，你喝别的，你喝散。你要说点啥？来吧，辉哥，不得站起来。对呀、啊，你不得，你不得。干了，来，这杯你干了先，干了再说话。干了，话不断了，结束了，结束来吧，你怎么？你一块说的，也给苏星整不好意思了，快点来，杯子提起来吧，来，生日快乐啊！啊，谢谢，越长越年轻，越来越懂事啊，越来越年轻，感觉好大学。好，吃菜吧，菜都凉了。哎，就算来这么多趟了，还不知道路。我又跑错。以后要叫大姨姐，知道吧？嗯，改口了。对，妹妹将来就是你的女朋友。这帮没正事儿的，面还没见着呢，改口了。这是你亲妈，你记着啊，亲妈绝对是亲妈。来吧，来妈。来，儿子。就是今年满16岁，然后挺开心的，然后从小到大，然后你为我想到很多事情嘛，然后就感觉挺感动。忍住别哭啊。别流泪。有什么事第一时间能想到我，然后做儿子。过我们家日子好吗？他家日子，他儿子。对了呀，我起开心的，然后希望你起的啊。他小儿子叫瑞瑞。那我不知道呀。啊，我记得日子比较吉祥。我就是每个生日都是你陪着我过的嘛。
我感觉每个生日就过得非常充满。嗯，上面没有虾，没有奶汁，好吧？好，你给下次。生日快乐，哈儿子！好，谢谢王老师。好，干了！好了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别哭，别哭，哎呀！你也别笑，好吗？Happy birthday， 快乐！啊，谢谢！来，许个愿，双手合十，许个愿，好吧？祝你妈妈身体健康，或者什么的。祝你妈妈越来越美。哎，祝你姥姥身体健康之类的啊。你直接就许个，我希望我所有的愿望都成真。祝你女朋友什么什么的啊，就可以。好，可以了啊，来，起来吹。口水比较紧啊，我们还吃的。啊。